算不看乒乓球比赛，网友们应该也知道丁宁和马龙吧。两位运动员从北京飞往慕尼黑，机场造型也是个性十足，丝毫不比明星模特差。一起来看看运动员的时髦搭配吧。丁宁走一贯的简约风穿穿搭路线，他身穿西光红的运动 T 恤，胸前的宁繁体字印花吸睛力十足。丁宁头戴黑色鸭舌帽，搭配黑色运动裤，一身简约擦混珠，照亮动感十足。外面还穿了一件轻薄的运动外套，更显休闲质感，非常符合自身的青春动感气息。本以为丁宁小姐姐的造型很时髦动感了，不料马龙更时尚，一身个性穿搭都能秒杀一片明星了。只见她穿白色印花 T 恤，胸前点缀可爱的卡通印花图案，加上马龙的娃娃脸长相，让她多了几分孩子气。身上的彩外套也有不少时尚亮点，涂鸦风的天蓝色五角星零星的点缀着，更显个性时髦。下身搭配灰色牛仔裤，侧面点缀黑色条纹，让牛仔裤也多了几分运动风的感觉。马龙一身清爽的浅色穿着，更显脚上的拼色运动鞋的时髦。还有不少网友都感慨马龙的皮肤白，要是这牛奶肌脸，我这个女生看了都好羡慕啊。马龙的机场造型几乎没出过错，就连穿大裤衩也时尚感满满，点缀白色小星星的黑色 polo 衫搭配浅蓝色短裤，脚踩吸睛的拼色运动鞋，还不是照亮时髦。马龙就连橙色与藏青的淡撞色搭配也能毫无压力的驾驭，厉害了，原来运动员时髦起来也不输明星模特呢，照样时尚感满满。看了两人的机场造型，丁宁这回输得真不冤，不是他穿得不够时尚前卫，而是对手太会穿，说他是运动界的时髦精也不为过，牛奶般的肌肤就连女生都想要。